大家好，我是杨。很多人在睡觉的时候都有打呼噜的情况，或者是被家人、室友的打呼噜声吵得睡不着，甚至有着夫妻一人一个房间，互不打扰。很多人不知道自己睡觉打呼噜，直到被自己的呼噜声打醒才意识到。其实很多人出现的头痛、记忆力减退、夜尿多等情况都和打呼噜有关。有些人打呼噜是因为睡姿不正确，尤其是仰卧或者俯卧睡觉的人，侧睡就会有很大的改善。今天就来分享一个小方法来改善打呼噜。首先将两手的大拇指竖起，其余四指弯曲，这是一个点赞的手势。然后将大拇指放在下颌的下面，也就是我们舌骨的位置，就是这里。也许有些人还不知道舌骨的具体位置在哪里，它就在下颌和喉结的中间。将头仰起，从下颌一直往下到喉结，它们的中间点就是舌骨的位置，就这里。它是人的身体上唯一一块不与任何其他骨骼直接相连的骨骼。接下来用我们两个大拇指的指腹压在这个区域上，这个姿势食指正好卡在下巴上，然后微微低头，大拇指稍微用力顶住。这个时候我们张嘴说话就会受到影响，因为舌头和舌骨都是参与说话的，顶住就会受到影响。坚持10秒钟，将头抬起，两手放下。我们再来近距离的做一遍，将两拇指顶在下颌和喉结中间的这个区域，也就是舌骨在我们体表的一个投射点，微微的低头，坚持10秒钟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两手松开放下，这样共重复10次。细心观察身边打呼噜的朋友或者亲戚，基本上打鼾的人经常会有肥胖的问题，肥胖的人体内脂肪较多，会导致呼吸道狭窄。像这种情况就要减掉身上多余的脂肪，恢复到正常的体型，打鼾就会减轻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有喜欢我视频的朋友也可以关注我，我是易阳，咱们下期见。